完了，我的爬树可不及格。你知道各国小学生都学什么吗？美国学生可以选修三国杀和僵尸逃生课，法国有魔法占星学和巫师课，日本有忍者学。巧了，我们英国还能选修哈利波特与精灵学。浮夸，我们也就少3步思考课，思考一下人生。这种课我能上1天。意大利学生还有意大利菜点餐课。每次上完课都得跑3局。韩国有生育研究课，思密达，研究哪里的鱼最好吃，思密达。我一点都不嫉妒。原来我们的弹玻璃球课和彩票研究课不是最离谱的。你最想上什么课？快点赞告诉我。想成为百万富翁吗？来我这儿上学吧。世界上最土豪的学校究竟多有钱？我们这里是沙特阿拉伯国王科技大学，由上任沙特国王出资建立。这么大的学校，3600万平方米，也就相当于140个鸟巢吧。光建校都花费700亿哦。机票报销，学费全免，快来看一看了。这是什么神仙学校？这才哪到哪儿！学校还会每年给你3万美元的补贴，约21万人民币。同学，你辛苦了！不止这些哦，我们书本费全免，医疗费报销，就连生活费也由我们承担。如果你成绩够好，还有2到30万不等的奖学金。咱们的学生住也是住最好的，每套都是独立大别墅，还带健身房和游泳池。学校里的高尔夫球场、攀岩俱乐部、水上游艇等娱乐项目，只要你想玩，全部免费。我们的教学水平也是一流的，科研论文平均引用率超过哈佛、耶鲁和牛津，位居世界第1，有超高的研究水平。别说了，我爱学习，我来了。我们可不是谁都收的，我们每年只收100多人，只收男性，而且是理工类的研究生和博士生。足够好的优待，当然要有与之匹配的能力喽。你们想去这样的学校上学吗？为什么不点赞？在学校被逼出来的超能力，超强听力。有没有感到背后有一股寒意？班主任来了。是英语老师。随时入睡。你们2个去后面罚站。这得站到什么时候啊？瞬间移动。快跑呀！还有1分钟上课。完了，迟到了。六感，找个同学回答一下。有了，不好的预感。小二郎，你来说一下。冲刺冠军，下课。南北方冬天到底谁更冷？一代人有一代人的长征，东北暴雪来了，东北学生集体出征，出走半生回来仍在教学楼门口。今日步数3万，直线距离3米，甚至还有滑雪上下学的，上个课像来节科考。好大的雪哦！一看就是南方人。能不能有寄到南方啊？好这几天的南方学生。快到冬至了，大家注意防暑。我们南方的冬天其实比北方还冷。北方学生到教室脱，再来份冰棍；南方学生到教室穿，再喝口热水。北方人取暖，一进屋就暖和了。今年供暖挺早啊。南方人取暖，爬起、搓手、抖腿，小太阳、电热毯缺一不可。北方人堆雪人，南方人堆雪人。再不拍就化了。北方的冷是干冷，属于物理攻击，穿得厚一点就可以抵挡。室内有暖气，温度可达20-30度。有点热，开会窗户。南方的冷是法术攻击，穿再多也没有用。屋里好冷啊，出去暖和吧。北方过冬靠暖气，南方过冬靠一身正气。你觉得南北方哪个更冷？为什么不点赞？大事不妙，核废水排放30年，危害200年啊！日本宣布24日启动福岛核污染水排海，大量的日本民众冒雨聚集抗议。假如核废水持续排入海中，会发生什么呢？开始排放的第1天，核废水中含有的放射性核素污染着成千上万的海洋生物，1周后，海洋生物体内放射性物质超标180倍。沿海地区靠捕鱼为生的居民生活岌岌可危。这还让不让我们活了呀？
3个月后，放射性有毒物质扩散至太平洋半个区域，多地出现含有放射性物质的降雨，农作物和畜牧业遭到污染。你不要过来呀！1年后，逐渐蔓延至我国东海，人类健康遭到巨大威胁，人体细胞被破坏，抗癌率增加，人类基因突变，后代出现畸形等先天性疾病。10年后，污染蔓延至全球海域，仅10年，核废水足以使地球面目全非，最少要经过5000多年，核辐射才会少一半。我可以不吃鱼，不吃海鲜，但我不能不喝水，不吃盐。核废水的排放其实可以通过蒸汽释放、注入地下掩埋、电解释放等，但排入海洋是最省钱、最省力的方式。我们不是垃圾桶，不要以污染环境为代价获取短暂的利益呀！根据计划，我们预计排放至少持续30年。你们能不能自己单独一个星球啊？世界不能没有海洋。你为什么不点赞？你们抓错人了，我没病，放我出去！来这的都说自己没病，你看那边那个，喂，你是精神病吗？我不是，我是猩猩。你是精神病吗？我不是，我是奥特曼。看到了吧？假如你不小心被送进精神病院，如何证明自己是个正常人？为了离开精神病院，你试图通过大喊大叫来引起医生的注意，而结果是你被牢牢绑在了病床上。你又试图向医生证明你知道许多知识，比如我知道地球是圆的，1年有365天，我会解2元一次方程，苹果从树上掉下来是因为地心引力。你试图用常识证明自己没病，看来病情很严重。而当你说了第8遍的时候，你的屁股被注射了1针，失去了意识。这样吧，这儿有2大桶水，看看你们谁先喝完。我喝完了，可以放我走了吧？正常人谁会喝完这1大桶啊？你可以出院了。到底该怎么办啊？第一，不要反驳医生，真正的精神病人是没有自控力的。第二，保持冷静，说话逻辑清晰，像平时一样生活，讲卫生，懂礼貌。第三，配合医护人员的治疗，但不要真的服用药物，可以把药物含在嘴里，找机会吐掉。第四，诚恳与护士交谈自己的状态，等他们觉得你没啥可治的，自然就会放你出去。你为什么不点赞？什么东西看不到摸不着，但却很危险？哈，是电流！看到高压线掉到地上，千万不要跑。电压以接地点为圆心，正在向四周扩散出一个个同心圆。你走在上面会形成跨步电压，有致命危险。把脚翘起来，单腿往后跳，8到10米内是强电流圈，这样跳出去你就安全了。这样跳回家最安全。我们人体能承受的电压很有限，别说几千伏的高压电了，就是家里220伏的标准电压，我们都碰不起。每年的暑期是高温雷雨天气常发时期，户外游玩、户内用电器、手机都要谨慎。发现有人触电，先切断电源或寻找绝缘物体，将触电者与带电物分开，千万不要直接伸出援手。雨天注意避开容易触电的电线杆、公交广告牌、路灯，不要在高压线下避雨。出行尽量避开积水严重路段。发现电线掉落水中，千万不要靠近，记好位置，拨打95598告知供电部门处理。防触电措施赶紧点赞收藏，保命要紧。你的爱豆塌房了！不承认，我的哥哥回应。你以为只有现代人才追星吗？其实古人追星更疯狂。为了见我家爱豆，我可以坐飞机2000公里去看他的演唱会。我用半年时间跋涉3000里，只为见我家神仙一面。如果唐朝有顶流，那一定非李白莫属。李白被誉为诗仙，家底殷实，长相帅气，剑术超群。朝廷命官贺知章拼命在圈子里举荐他。四中访王伦拿出全部家底招待他，脑残粉魏万倾家荡产追随，只为和他喝杯酒。头号粉丝杜甫隔3差5就要写诗赠他。李白，终于见到你了，这是我给你写的诗，你一定要看啊。我春天想你，冬天想你，做梦也想你。不知不觉，杜甫也成了诗圣。果然，只有自己优秀了，才会被偶像注意到。妥妥的事业粉，追星是为了借着他们的光去看从没有看过的世界。因为喜欢那个闪闪发光的人，你会努力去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喜欢勿盲目，追星要理智。你们的爱豆是谁呢？99%的人都解不出的谜团，你敢挑战吗？你在深山中冒险，不幸迷路了。情急之下，你按下了一个开关，里面的丧尸被放了出来。你在深山中奋力奔跑，与你一起逃跑的还有一个同学、一个老师和一个年迈的老人。你们好不容易甩开了丧尸，
但发现面前有一条横跨峡谷的破旧吊桥，只有所有人跑到桥对面，剪断绳索才能脱离危险。你过桥需要1分钟，同学需要2分钟，老师需要5分钟，年迈的老人需要10分钟。老师通过计算得知，丧尸会在17分钟后追上你们。可是吊桥只能承载2个人的重量，如果被丧尸追上了桥，那就完了。并且天昏地暗，没有路灯，必须有一个人提着灯，并且照明范围很小，2个人紧挨着才能顺利过桥。注意，这不是脑筋急转弯，没有绳子让你荡过去，不能从河里游过去，不能直接晕过去，更不能直接和丧尸做朋友。你能想办法让所有人及时逃脱吗？答案不止一种哦。